李婷1968年10月26日出生于湖南长沙，毕业于北京电影学院表演系，中国内地女演员。她在中学时就开始担任长沙电视台的节目主持人，1988年考入北京电影学院，与徐晴、蒋雯丽并称北电三朵金花，一生出演过不少经典影视作品，像《英雄无悔》《外来妹》《水浒少年》《白眉大侠》中都有她出演的重要角色。李婷最悲痛的事莫过于丈夫的背叛。李婷和前夫张子健是北京电影学院的同学，两人因《白眉大侠》结缘，婚后育有一女。当李婷被查出癌症时，丈夫张子健却默默离开，带着女儿与富婆方云结婚。在妻子身患绝症时离开，于情于理说不过去，更是在感情生活上给了她重重的一击。李婷渴望生命，她想活下去，患病9年都没有告诉父母，直到生命垂危之际，家人才得知女儿患癌多年。就在2012年，李婷因乳腺癌长期医治无效去世。刘晓庆、蒋雯丽、佟大为、文章等都送去花圈表达哀思，徐晴、王倩、康红磊等到现场送别。对于李婷的离去，很多好友感到意外。李婷追悼会在八宝山殡仪馆媒体举行，前夫张子健和女儿依依一同到场送别，张子健神情也非常哀伤，他并没有接受任何媒体的采访。